雷电交加的夜晚，男人偷偷进入房间，看到熟睡中的女人，他动起歪心思。幸好苹果及时醒来，两人扭打在一起。毕竟男女体力悬殊，苹果渐渐失去反抗能力。危急关头，大白闻声赶来扑向歹徒，一通疯狗拳加上小钢牙，硬生生将男人打得狼狈逃跑。可没等他跑出院子，大白飞身跳起干碎玻璃，将男人咬成半身不遂。要不是警察及时赶到，他多半是见不到明天的太阳。经此一战，苹果对他疼爱有加。事实上，他们只能算半路佳人。3天前的晚上，苹果像往常一样忙碌到半夜开车回家。由于天太黑，大白突然出现，苹果根本来不及反应，直接将他撞倒在地。看到受伤的大白，苹果不假思索把他带去治疗。幸好伤情并不严重，只需要吃点消炎药就能治愈。本打算将大白托管在宠物医院，可医生却告诉他，这里最多能留3天，如果没有人来认领，大白就会被送去宠物救助站，下场多数就是会成为盘中餐。听到这样的结果，苹果不忍心让他自生自灭，想着暂时先带回家照管，过几天再帮他找主人。就这样，一人一狗开始生活。除了每天按时给他喂药，苹果还要每天辛苦工作。实际上，他只是个3线演员，上着随时都能下档的班，还有一个不太靠谱的男友。有了大白的加入，苹果的男友都显得多余。来还打算将他关到外面，谁曾想他似乎看懂两人的意思，直接把脚踩到男友的痛处，让他失去兴趣。不仅如此，第2天大白咬住苹果的红内衣，不管他怎么阻止，大白都咬住不放，最后带着撕破的内衣跑出家门。等到苹果追出来，大白早已消失不见。心急如焚的苹果四处寻找，却始终没能发现踪影。情急之下，苹果想起宠物管理中心，希望能被当成流浪狗送到这里，可现实总是事与愿违。苹果在一次次的失望中，除了伤心更多的是担心。但他不会想到的是，大白趁着夜色再次来到公路上，看着车辆行驶到面前，突然跳上车子，张口咬向司机。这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